烦死了！我他妈下个月我要交房租，哎呀，我勒个去！啊，全搞一起了。1号我要交房租，然后3号我要还贷款，还一笔2万多的贷款，全搞一起去。不过我讲真的，我现在谈男朋友，我男朋友要是跟着我后面的话，他也挺辛苦的。他跟我一起共同承担我的负债。금방给了。拜拜。要不要吃关东煮，帅哥？帅哥吃不吃鸡蛋汉堡？还有关东煮，还有烤肠一会儿吃。看一下要吃什么，老板。烤肠都全部已经好了。辣椒。辣椒是吧？我爸给他加辣椒。多少钱一个？这个的吗？做好马上做好的是10，马上做好的这个是辣椒，这个是10。多少钱？我看一下，马上做好的这个是10，这是15、12的。15的是这个。哪个是15？15的是这个，还没好。12的快好了。就吃个12的。这12的是吧？好，12的不用等了。不等。辣椒要不要？随便。辣椒。随便吧，给不拿了无所谓。好。不是很重要。扫那边。烤肠要不要来一个？来一个。我爸烤肠要原味黑胡椒。原味。原味的，我爸给他拿一个原味烤肠。原味的，给小帅哥拿一个原味烤肠。好焦一点。给他拿一个原味烤肠。帅哥你好。来，给他蛋堡打包，蛋堡1起17。你改天可以尝一下我们家的关东煮，也好吃。17是吧？对，你改天可以尝一下我家关东煮，还蛮好吃的。给他打包，马上好了。你就番茄酱、沙拉酱要不要？也不要是吧？好，那我就直接打包了哈，原味的原味。来出车。帅哥要不要鸡蛋汉堡？我都不知道咋还了。你特别急吧？你给我2万块钱，我给你打工。你给我2万，我都不知道咋还。下个月我还挺难熬的，我再熬3个月吧，再熬3个月会稍微好一点。因为我现在我的资金已经周转不开了，还不过来了，账外债已经还不过来了。我的个天啊！怎么回事啊？它咬我！我的个天啊！